每天通勤1小时，坐什么车真的决定了一整天的心情。来看看这台2017年奥迪 Q7，优雅的白色车身散发着德系工业的美学质感。3.0升机械增压 V6发动机配合自动变速箱，能给你带来极为丝滑且底气十足的驾驶体验。后排配备了独立的4驱自动空调，高级黑色皮质座椅触感细腻，配合宽敞的3排7座空间和超大面积的全景天窗，让家人的每次出行都变成一种尊贵享受。拉开车门，坐享前排，方向盘加热和座椅通风加热仪。